涌泉月里，二十四孝之二十，朝代，汉朝，孝子江诗。江家嫂子，你又去河里挑水啊？是呀，李家大嫂，你天天跑那么远去挑水，多累呀！在这里挑一些，轻松方便，一样能喝。没关系，母亲不喜欢喝井水，我还是去前面的河里挑吧。那你快去吧。好，再见。这江家老太太可真有福气啊，有这么孝顺的儿媳妇。就是。还不止媳妇儿，连儿子也一样孝顺呢。是啊，我怎么就没那个福分呢？我说老吴，你羡慕个啥？你儿子儿媳不也挺孝顺的吗？是啊，哈哈哈。江老太太，你真是好福气哦，有这么孝顺的儿子儿媳。是啊，儿子儿媳真的很好，这些都是我喜欢吃的菜。母亲您尝尝。好，我先尝尝。嗯，不错，来，你们也都尝尝。相公，相公，相公，你看，这水跟河水的味道一样，是母亲喜欢喝的水。是的，是母亲喜欢喝的水。哎呦，你怎么了？我看看自己是不是在做梦。我也觉得像做梦，看来这一切是上天给我们的。父母之所爱，亦爱之；父母之所敬，亦敬之。